滑手机也能种出漂亮的小黄瓜。这位小黄瓜农林凯瑶花了500万元导入能自动侦测土壤酸碱值和温湿度的智慧供应系统，只要按一按手机，系统就能参考数据调整水和肥料的用量，加上用排水性佳的椰子纤维栽种，不仅改善了病虫害的问题，还节省人力，所以就算不用农药，产量还比传统农法多了2倍。以3分地的温室面积来说，一年就能种出近100吨的小黄瓜。大家准备好了吗？好了。那我们准备进去小黄瓜的家里面摘小黄瓜喽。小朋友开心地走入温室，好像是踏进了一座游乐园，内心充满期待。来，我教你哦，来，手握上来，握在这边，这边没有刺，来握住哦，然后推这个梗这里，哎，来推，像这样推。小朋友小心翼翼摘下小黄瓜，眼前这些小黄瓜都是用电脑种的，使用电脑大数据管理，不喷洒农药，所以不必担心拿在手上会有农药残留。现摘现切的小黄瓜片放入袋子，用少许盐巴和砂糖轻轻摇晃均匀，就是现做的凉拌小黄瓜，吃来清甜爽脆，还有淡淡的瓜果香气，酸酸甜甜的腌制小黄瓜，每一片都是林凯瑶用心栽种的心血结晶。其实小黄瓜要种到它采收不会太难，但是要种到它没有农药检出，然后又可以采收期比较长，它有一定的技术门槛。我们就是因为没有烟道残留，所以它上面才会有蓟麻嘛。如果连续下雨下太久的话，比如说下个1周2周，那你说要湿气很重，它当然还是会有生病啊。那只要一生病之后，因为是不使用农药，所以它其实会不好控制，那就会导致说它的采收期减短。面对虫虫危机，林凯瑶还是坚持不喷洒农药。在这情况下，他的小黄瓜还能够长得如此茂盛的秘密，就藏在他的手机里。我的手机是可以及时监控到环境的数据，比如说光照啊、温度啊、湿度啊、土壤含水量啊这些东西，它都可以及时去做监测。但是其实监测是我们人要看的，没错。但是其实更重要的是，它要让机器及时去做反应。林凯瑶和他的研发团队导入智能水养液系统，感测器能及时监测温度及湿度，运用搜集来的数据自动调整水和肥料配方，也就是说他不需要亲手浇水施肥，靠手机就能种好小黄瓜。所以他除了做自动之外，其实也可以手动说，我用遥控的就可以调，我比如说我现在想要测试一个配方 A 到我的田区一，那我就手机按一按就可以直接让这个配方 A 打到田区一去，这也是可以手动的啊。那一般来说，其实像我们这样经营很稳定，都用自动的方式去做控制就可以了。手机按一按就能种小黄瓜，听起来有些不可思议，但它确实节省人力成本，同时也解决栽种上的问题。因为小黄瓜需要常常浇水，但根系又不能泡水，它需要养分，但又怕土壤太咸，娇贵的只能用少量多餐的方式供给营养。如果用那个农家长他们统计的小黄瓜平均产量来说，那我这里的平均产量大概都可以达到至少2倍以上。产量的部分，如果说当年没有太多次那种极端的气候，就是连续下雨太久或者是梅雨来太长这种情况下，大概是有机会可以2分多地是有机会可以到近100吨这样。拥有这番亮眼的成绩，其实是林凯瑶花了3年时间才走到了这一步。这块地原本是水稻田，然后要把水稻田规划到整个智慧农场，它其实中间历经很多事情，包括我的园区温室要盖多宽啊，要多高啊，然后它每一条它大概可以种多少
就是它一栋可以种多少株啊，然后我要怎么规划产期才有办法说我每天都有小黄瓜摘啊，虽然只有2分多地，但是要从一块水稻田弄到可以种，其实零零总总也花了500万以上啊。对，那这个东西已经花下去了，它当然没有说可以想要放弃或者是要中断的念头，这是不可能的。说什么都不能半途而废，是因为林凯瑶对友善农耕充满热忱。大学时接触了环境教育，启发他对环境生态的敏感度。出了社会，他到有机农场工作赚取经验，希望有那么一天自己也能开农场，不用农药就能种出让人安心的蔬果。然后在那个时候也有了生产的技术，也有了生产相关的人脉，那就想说不然好吧，不然我就回嘉义，按照我自己的理念去弄一个农场。我当时会决定要种小黄瓜，是因为它有一定的技术门槛才能种得多，而且良率高。那再来就是小黄瓜它有生食的需求，它可以高经济，然后就是如果你有一定的品牌知名度跟安全的标准的话，它其实它的产值是可以还蛮高的啦。尽管小黄瓜一年四季都可以采收，但却很容易受到病虫害的威胁。这对主张不用农药的林凯瑶来说，要种出漂亮的小黄瓜实在是困难重重。先说以土耕来说，其实最怕的是根瘤线虫啦。那我其实会做介质栽培，最主要的就是我希望避免根瘤线虫的影响。那其实就算我已经做到介质栽培，它一样会有一些叶面性的病害，比如说合斑病啊，然后白粉病，然后有时候会有鹿菌病。一碰上下雨天，小黄瓜就很容易生病，导致产量下降。他创业初期就曾面临采收不到小黄瓜的窘境，还因此损失近百万元。妈妈黄美玲看在眼里，相当担心儿子的生计。那时候其实心很痛，可是为了要坚持他自己的理念，他要种到完全无毒，所以也是只能忍痛就把那一起的就收起来了，没有办法。所以这个真的是要有很大的坚持，有很大的信念，才有办法像他这么坚持的做下去。他改以椰子纤维栽种，不仅能预防小黄瓜受到病虫害的侵袭，还能解决瓜类难以连作的问题。用大数据孕育出翠绿色的小黄瓜，如今成果也被半导体大厂肯定，颁给他科技农夫的殊荣。多年来的努力总算有了小小成绩。离我这个大概3分多地的面积，然后实际上栽培面积只能规划到2分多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其实我都要涨到500万以上，我才有办法把第一株小苗种下去。对一个如果没有一点底子的人出来做，其实是一件很有风险、很蛮残酷的一个事情，所以一定要先规划好再出来做这样。欢迎来到好瓜食堂哈，刚刚有去摘小黄瓜哈，那我们刚刚有去学校看了小去农场看了小黄瓜，那我们现在要把小黄瓜做成料理。黄美玲把这些刚刚采收的小黄瓜带到幼儿园做料理，和小朋友分享。虽说黄美玲很心疼儿子从农，但她没有阻止，反倒用行动支持。那我也觉得她把这个理念这样传承下去是好的，因为真的农药这方面像安全性真的是需要有像她这样的年轻人下去把关，我还是支持她啦，只是很辛苦。即便务农很辛苦，但林凯瑶从来就没有想过要放弃理想，也想方设法要提升小黄瓜的价值，于是小黄瓜面就这么诞生了。回馈也还不错啊，因为我们那个面条上面还看得到那个小黄瓜绿绿的一点一点的那个小黄瓜的碎片。对，那其实它我们有去做过检验，它也比平均的面条的膳食纤维还要再多一点点，那所以其实客人也都反应都还不错。小黄瓜面拌入泰式柠檬酸辣酱，面条 Q 软，滋味香浓。每年光是小黄瓜面和其他副产品，就帮林凯瑶多赚了10多万元，算是对他的努力有些小小的回报。
我今天要来教大家怎么种小黄瓜啊，所以大家一定要听仔细哦，因为小黄瓜不是你种下去它就会自己长大，你就有瓜可以摘哦。好，放下去，要好好照顾它哦。好，轻轻地把土松开，小朋友跟着林凯瑶一起种下小黄瓜苗，趣味的一日农夫体验，不只让小朋友认识小黄瓜是怎么种出来的，同时也要教会他们珍惜食物。私心的说，当然是要让小朋友觉得种田很辛苦啊。不是啦，其实主要是要让小朋友知道说他眼前的食物是怎么来的，我们希望他对他的食物有感情，对，希望他不要浪费食物，希望对食物有感情。那最简单的方式当然就是直接让他到田里面亲手去采摘，然后为了摘这些瓜他会流很多汗，然后他也会体验到这个辛苦，那自然而然的他就会对这个品项是有感情。如果你都有认真的在浇水，然后又给他照太阳的话，他大概七天之后他就会变这样，有没有长很快？希望友善环境、友善耕作的观念能在这些孩子身上扎根。做起来不容易，也许还得花上好几年时间，但不管多难，林凯瑶还是用行动证明，只要有心，终究有成功的那一天。看到这里，小B一定很喜欢我们的影片吧？大家好，我是凯纯，请帮我们按赞、订阅加开启小铃铛，就可以看到更多的影片喽。